圣灵禁止，然后带领他来到了马其顿，是向西。然后向西传到了马其顿的时候，罗马复兴了。现在还有一句话停留，叫"条条大路通罗马"。可以想象到罗马的复兴是什么样子的。当罗马复兴了，又把福音向西带到了英国。英国成为一个整个世界的日不落帝国。英国再向西把福音带到了美国，美国强大了，成为现在第一个最大的经济实体。美国强大了，又把福音向西带到了韩国，使韩国今天成为世界上打发宣教士比例最多的一个国家。韩国再向西把福音传到了中国。中国历史上曾经有一个人叫唐僧，他向西是取经。末后的中国还要向西，不是取经，是要传经，把神的话、把圣经、把耶稣向西，就是整个的阿拉伯世界，一直到最后的耶路撒冷。所以我们看到了上帝的旨意一直是在向西。最后这一个地带就是整个阿拉伯的世界，美国人没法去，韩国人没法去。他们下飞机之后就要把头包起来，不然的话说就要遇到生命的危险。但中国人在这些国家畅通无阻，我们的传道人在这些国家的时候都受到了很好的待遇，特别是在巴基斯坦，在我们传道士的院子住的门口，一天24个小时有2个当兵的给他们站岗放哨。所以我们看到了上帝在做一个工作，就是在末后的时候使用华人，不单单是中国人，是华人。毛泽东，中国的华人的第一代的领袖，他被上帝所使用。在那个时代的时候，因着中国的历史的问题，把华人带到了整个亚洲的每一个国家。还有在当时那一个情况之下，西方对中国的封锁，所以使中国的外交向整个亚洲的国家、非洲的国家实行了一些中国内部不吃不喝不穿，都要帮助这一些贫穷落后弱小的国家。当然这些国家当时在西方的时候是不被看重的，所以这些国家借着当时的政府、当时的领袖建立了良好的关系。现在我们到东南亚国家的时候，到处都可以看到中国人民给他们修的路，给他们盖的楼房。所以我们看到了上帝在做一件事情，上帝的旨意，君王的心在他的手中如同拢固的水一样。上帝在有中国之前就把这些事情早已经做好了。所以我们的华人不要忘了继续向西，一直把福音带到耶路撒冷。这是我们大家每一个人都已经看到了，所有的西方国家也已经看到了这一个，所以他们都支持中国。今天我们在这里开了一个大会，主题就是华语。我们也看到了今天上帝的心意在这里。从昨天到今天，很多上帝的仆人都在讲他们的机构，然后在所做的工作。我也不能不讲。我们的教会是75年开始的。由3年教会发展到现在，最少有3万年教会。我们的教会是一个团体性的教会。我们从93年开始培训，现在我们培训的年轻人上万人。所以从昨天到现在，一说到你们没有华语老师的时候，我说了，说一句大话，说一句吹牛的话，你们需要多少人？我们一家完全可以承包。我们什么就没有，我们有的就是人，并且有的是讲道的。我们团队在中国的时候被别人这样说，在中国我们叫咏唱团队，在国际上我们叫真理团队。我们从93年培养了近万个年轻人，我这一辈儿在我们教会里面，我已经是爷的辈儿了，我已经是爷爷了。我今年刚49岁，我在我教会里做爷爷，所以我们的团队是一个非常年轻的团队。
30岁左右、20几岁的年轻弟兄姊妹们，成千上万，这是我们团队的荣耀。我们从07年开始了向国外宣教的负担，从07年开始培训海外的宣教、跨文化的宣教。08年开始打发，我们在国内的向国内各个城市传福音是非常有经验的。我们向国内的打发是从93年开始的。我们每到一个城市就可以建立教会，每到一个农村就可以建立教会。所以教会建立那么多，我们也认为跨文化宣教像在国内宣教是一样的轻松和简单。我们07年培训了20个人，一下子就打发到东南亚这些国家来了。但是呢，不到半年全部回去了。我们才发现跨文化宣教不一样，所以我们跌了一个跟头，摔得头破血流回去了。但是我们没有趴下不起来，我们依然站着。我们从07年开始一直到现在培训，我们目前还在国外1年以上的宣教士有68位，巴基斯坦目前有4位，和台湾万军配搭的有10位，总共在巴基斯坦的有14位传教士，在也门有6位，在吉尔吉斯坦有6位，在尼泊尔有10位，在埃塞俄比亚有8位，在柬埔寨有9位，在老挝有2位，在菲律宾有12位。目前我们还在国外宣教1年以上的，一共是68位。我们没有因着失败而害怕，我们没有因着失败而停止不前。我们知道神给我们中国人的托付，给华人的托付就是要向西，所以我们不会忘记向西。栽倒了我们再爬起来。中国的教会的抗抵押的能力是非常强的，因为在我们的政府、公安各个部门的大力的协助下，使我们中华教会的抗击打能力特别的强。我们中国教会是不害怕逼迫的，不害怕坐监的。我为主的缘故做了4次监，一次比一次长，一次比一次长。但到最后的时候，第4次的时候，我盼望的更长，结果没有，只光了我半个月把我放掉了。所以中国的教会的传道人是不怕坐监的，中国的传道人是不怕出土的，中国传道人的待遇是非常低的，非常好养活的。目前我们团队的传道人的生活费，去年还是1000块钱，我们1000块钱可以养活一个宣教士，每月1000块钱人民币就可以养活。所以，我们有的是人，有的是吃苦的心智。在印尼还不会坐监坐牢吧？如果在印尼还能够坐监坐牢的话，那就更好了。感谢主，我们要参与，我们要参与。昨天到今天在台上几乎讲话的人，我们都有过配搭，都曾经帮助过我们。我们不帮助、接受帮助的时间太多了，接受帮助的东西也太多了，所以现在我们应该是学着付出了。我们不说长大了，我们说我们应该学着付出了。所以，请印尼的教会给我们一个机会，我们愿意和任何的团队、任何的机构做配搭的工作，只要是大使命，我们都愿意参加。也请你们以后有这样的好机会，不要忘了我们。谢谢大家。